我写的就是要获得相信，获得相信，因为你要能够感动自己，才能够感动谁？感动对方。我们今天就是要对过去的认同，然后对未来要怎样？要激励。不然你那些以前做的事情你都不认同，就表示你都做的都是错的。所以当然冥师每个人都在碰到了冥师，能不能为你在生命当中生命的导师这教练，你自己来想想看。当然了，敌人是自己创造的，这是在钢铁人里面的一段对白。生命中最可怕的事情就是改变。先蹲马步，不要急。你一定要先把东西都准备好。你不开口要，永远机会不会来。想要经常赢，就要常经营。经营什么？你自己想要。如果你觉得人服务业你想要，你就赶紧去经营你的服务业。看到人不要跑。就可以跟他请教一下你有什么样的专长，有什么样的，就尽量挖宝，在他的身上能够拿到你要的东西。1万个小时的投资什么叫专家？就你对于你这份技能或者你这份职业，你曾经投入1万个小时，你自己算算看，你做了多久？家庭主妇也算，有的家庭主妇投入了多久？他可以做家管家管的这方面的一个经营管理。他写的人有千算，但是天择一算。如果我问各位这2句话，你把它写起来，其意义是什么？人有千算，天择一算，表示对人算不如天算。那你何必呢？你何必那么苦呢？反正老天爷都已经注定好好的。如果你就这么认为，我相信各位也不会去努力了，反正都已经注定好好的但是呢？我跟各位的心一样的，没有所谓的天注定，所以你的幸福呢，要自己怎么样？自己来掌握，自己来处理。然后你的世界呢，会由你自己来做决定。然后除了生死之外，这些都是小事。越努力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你看到别人的风光，你有没有想到他这个辛酸呢？他背后的付出。前人显贵，可能后人后人受罪你也不知道你也不知道他怎么样去拿到这样的一个机会。他应该努力又努力，他不会偷偷来告诉你说我是 Q 掉了，那个陈玫瑰都给他。所以呢，你心胸要宽大弃恩忘怨，热心公益，热爱生命。我们就说真善美好了。你是不是真的真诚在帮助别人？你每一件事情，你回想以前，为什么现在没有人帮我呢？是不是我从今天开始来不来得及？你要不要做？你是不是善尽了你每一件事情，你都100%负责？你会推来推去的，让别人觉得你这个人拍到底。你的美化人生，你会不会每一次出去都穿得那个邋里邋遢的？让他觉得你好像是只差一个游民的身份不在你身上而已，就是随随便便。你要不要让这个市容环境呢，能够因为你而点亮？所以让自己想一想，你回想我们以前所做的一切。所以呢，学习是为什么？我们就说大学这么多，我们不要再否定这个大学教育的这个设置。如果再否定下去，我们各位在座的各位也等于白读了。这个是严长寿说的，他说我们学习并不是把水灌进去，就是各位不是学东西而已，学证照考一堆，又怎样呢？当然要用实际上你要很客气，要很谦卑，要很
很谦虚的哈，请长辈们给我们一些指导。但是你又要有 idea， 你面对工作，你4件事情你该要做的事情。第一件事情，你一定要了解职务需求。好，第二个，你的专业够不够？会讲英文的，请你继续把英文练到，练到可以跟别人沟通畅通无阻。你的英文或者你的专业方面，或者你的电脑方面，让别人说哇，真厉害耶！非你不可，你的公司里面无法取代，听得懂吗？好，你的创意续航力这个最重要，你行不行？你的脑袋瓜，如果你还停在像刚刚第一部影片，各位比较早来的有看到，那是什么时候发生的事情？周杰伦的演唱会，对，9月15号。在小巨蛋，今年发生的事情，他耗资了1亿元，只是为了要做什么？做时空结合。第四个就要请各位，稍微配合一下了，请你把你的纸笔都放下，我们需要了解看看各位的社交的能力好不好？第一件事情，你只要离开你的位置，然后呢，跟任何一个朋友。点头微笑，这是1，你可以选择点头微笑。2，你可以选择握手。3，你可以选择让的去你 Q 掉男生就尽量找女生，对不对？你再听我一下这样你们比较不会尴尬，对不对？请你说你好，不管你是握手、微笑或者是拥抱都没关系，但是一定要开口说话，人家才知道你的诚意嘛，对不对？你要说你好。然后紧接着说，非常高兴认识你。好，为什么我要请各位回到你的第一个印象？第一个印象，你觉得那个时候是最真的？因为各位不知道我要玩什么游戏，对不对？不知道我的下一步要做什么，所以你的第一位，应该是最纯。好，现在请各位把你的椅子调到面对面。好2个人呢，请你用剪刀石头布来决定谁发言，谁说话。对，来预备，开始。好，赢的请举手。你告诉他你觉得他的不错的感觉，叙述1分钟不可以间断。你要强烈的来感谢他愿意让你坐在他可以坐在你的面前，你要极尽的赞美他，尽量说不可以间断。其他另外一个同学呢，请你不要打断，你用笑容来面对对方，让他尽量的来赞美你，让你感受到他对你的真心，你的真情。所以呢，刚刚我就说了，你为什么要做社交，就是要加强你的倾听的能力。第一个叫懒惰，你的懒惰为什么？你可以逃吗？逃不掉的。你逃得了今天，你逃不了什么？未来，你还是要去面对该做的1分钟之内，或是第二个是什么？你不要嫉妒别人，那个嫉妒会带来更多不好的情绪。好，欲念，你想要更高的头衔吗？头衔越高，责任重不重？很重。现在的科技，现在的资产业，现在的资讯业，各方面都要看数字啊。你没有个数字，没有个3、2、3，你撑不住的。好，再来你的傲慢，你多厉害，我就不相信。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厉害。你的呼风唤雨，我以前可以我以前觉得我们公司我最厉害。问答题问我们公司的所有的工作职掌规章，我可以倒背如流。现在没有要这种人的了。最后呢，不要老是想占便宜，没什么大不了。同事之间大家互相那个财善人聚，花一点钱就请大家。如果你今天得了一个什么奖牌，那1000块要不要放在口袋里面？你可以拿500出来好不好？拿100出来好不好？都好。不要自己觉得很辛苦呢，其实也要靠大家的功劳。所以呢，你可以不要与别人比，但是呢，每个人的特点不一样，你就要认识你自己，找到自己，做一个最好的自己。
优秀是一种习惯，马虎是一种习惯。不晓得在座的各位的了解，我们没有看各位的资料，又没有去锻炼自己的整个的身段头脑的投资，这些都是一步一步要检讨。我们不用怪别人，敌人就是自己。平凡做到什么？不平凡。如何能够做到？我只有6个字给大家，这里面也有的，因为我怕真的讲不完。主动、微笑、耐操。里面有一张投影片，主动、微笑、耐操。本人的恭维其实你要很细心的了解他到底讲的方法、内容，你的意思在哪里？如何建立自己的信心？这是我常常做的，我就不多说了。你如何能够做到这几点？让别人觉得你的自信心找回来了。你开始愿意跟别人畅所欲言，说出你的未来、你的志向、你的事业、你的梦想。好，再来，你爱自己最好的方法就是努力奋斗。今天说完了，就是让自己变优秀。你自己一定要彻底的分析你的 SWOT， 这个大学都有教，SWOT 的分析，你一定要赶快找出来。你要站在比对手更高的高度，才能够有远见。听得懂吗？当我们说名片不随便发，因为我昨天才丢了一堆在高铁的那个垃圾桶里面，真的不是我们互相可以交流的人，那个叫物以类聚，遇强则强。所以你要用一生的眼光去权衡，你就是企业家。所以你认为自己是什么，你就会成为你认为的那样子。那个单程车票由你自己来决定。人家说人生的毕业典礼没有分年轻的好，来如何超越竞争的对手？未来不是说出来的，而是做出来的。好，职场上有5种工作类型，我给各位的也是。第一个是行政后勤类，第二个你们喜欢的服务业，也是支撑我们国家的发展的动力，70%都来自于我们的服务业。好，来第3种是什么？业务销售，业务销售要干嘛？怎么会说话？不是脸笑就好了。嘴巴呢？还有呢？当然嘴巴要会说话，数字要会说话，要会有业绩。好，还有这种分析能力的，尤其在座的各位年轻人，可以往这个方向，这是无法取代的，而且会走在最前面。对，头脑够清楚Candy Crush 已经走到300多的可以去做这件事。你的分析、你的判断、你的逻辑推理、你的耐力都够。你不会一下子就想要成功。像爱迪生他也是几千次失败了那么多次，所以他需要的能力多不多？要很谨慎小心。那你的创造力也要很丰富，想别人想不到的。好，我们现在呢，请各位2、4、6，自己找6个人成为一组。好，请各位举起你的右手，同时呢，食指伸出来。你们这一组呢，就是这一组第1组、第2组、第3组，你们每一组挑出1位组长。自我介绍的投手我有6格，对不对？第一个叫问候，第一个问候，待会把它叫出来。来问候你要问候大家，大家好。然后第2个你的名字，请你说一下你的大名，你不要说我叫老黄，不要叫老王，老王卖瓜，自卖自夸。然后第3个就是你的专长，你想到的是什么？你要跟我们分享，比方讲。第4个你的期许，你的期许不对，第4个是感恩对不起感恩就跟我说我的名师，我的贵人，我的家人的支持都算感恩。好，来第5个叫做赞美，赞许。你要赞许我们行政院资讯局资讯劳委会给我们这样一个机会，感恩 OC 级好不好？下次你的好料才会更多，尽量把他们的歌功颂德，让大家都彼此都可以有收获。然后最后就是期许自己。预备好，由你来决定谁先讲。听组长的命令抗命者什么？抗命者临阵脱逃都不行好，预备，请组长，请面对你们的组员，来自己的组员把它扣起来，绕一个圈，或是能够大家做集中一点，所以你们讲话才不会那么的遥远。可以了吗？组长们开始了吗？好，预备，开始。
那到底是我好找工作，还是老板觉得我不好找到人才？你会觉得道理很奇怪。我想先讲一个例子哈，或许有人听过哈，月薪35K 的愿意去做的，请举手一下。月薪35K，35K 愿意去做的，我们先不管内容，35K。好，那35K 愿意去做来讲的话，还蛮多人举手的哦。可是这一位老板呢，他找了7个月找不到员工。到底是什么样的工作呢？当然这一份工作，我说实在话，可能或许稍微的比较适合女性来做。他是货运司机。货运司机，好，那我再次问一下，知道货运司机还愿意去做的，请举手一下。哎，竟然没有半个，35K。那我先问一下啊，这位刚刚你有举手吗？好，那为什么你不愿意去做？司机啊。就是没有未来，没有未来，所以你的意思是说，那些开司机的都没有未来的？因为太年轻就直接做司机，以后就只能做司机。因为如何在芸芸众生所有的公司同仁里面，你要跟人家不一样。薪水要升，今天不是说你今天在公司待得越久，公司固定时间就会给你加薪吗？各位在讲义的后面有这9大职能性的测评。都有做过了吗？分数有写了吗？都写了，是不是？好，有9大职能性，分数都不太一样，没有对错，这只是让各位能够更清楚的知道说自己比较属于什么样的属性。那当然里面有可能会有2、3个或3、4个，甚至4、5个分数会特别高，那表示说各位在那几个分数特别高的来讲的话，是比较属于适合那样子工作类型的人，或者是属于自己有那些的人格特质。